但是有利也有弊。杨家的这一套宗亲制度太久了，久到已经开始僵化和腐败了。如今，比起从外人口袋里拿钱，叔公们好像更愿意从自家口袋拿钱。你跟我说这些，就不怕我罚你？这不就是阿佳想让我看到的吗？你什么时候发现的？阿佳明明知道我去了宴会会与宗亲发生争执，您还是让我去了。阿佳怪我与二叔公作对，却给了我铺子，让我有根基与二叔公对峙，又通过小样锦事件，让我彻底看清杨家制度的弊端。就连锦绣，这个格外懂规矩的丫鬟，不也是阿佳有意安排的吗？那你觉得我安排的这些是为了做什么呢？阿佳需要我，需要我这把刀，劈开腐朽，重整杨家。你既然约我，定是有了法子。想要改变杨家，首先得看明白，困住杨家的究竟是什么。哟，诸位叔伯都早到了，哈，是我来晚了。那这样啊，我呢先自罚一杯。好，看见没有？我说什么了？没穿官服。那今天来的就是我们的三郎贤侄，而不是杨督察。三郎啊，你多年在外啊，都忘了规矩，你怎么派人查起我们自己杨家的账来了？但是，各位叔伯，念你多年在外，不和你计较了，就不开祠堂问你的罪了。咱们今天在这饭桌上把话说开了就行。不是啊，我查账坏了杨家的哪条规矩了？杨家家规第34条，禁同室操戈，禁内外不分，禁足一时一起而损长远利益。杨家家规第41条，杨家各商铺所有货品、人员、账目等都由长事统管，禁彼此私相授受、查探机密。五叔，您记性是真好，但我是一句也没听懂。哎，要不二叔，您帮我解解惑。杨静兰，你不要揣着明白装糊涂。今天各位叔伯把你请到这儿来，是给你面子。你要不要这个面子，我们回去开祠堂。我要问问我的好大哥、好长嫂，我看他们怎么惩罚你这个吃里扒外的不孝子。我让他们来教教你什么叫做杨家的规矩。宗亲并不可怕，但棘手的是他们手中的那把刀，杨家的规矩。所以，想要改变杨家最好的办法，首先便是要建立新的规章制度，将权力交还给合适合理的规矩，而不是辈分和血脉亲疏。既然诸位叔伯已经把话说到这份上了，我也给大家交个底。查账就是我有私心，是太子想要私下买些蜀锦，东宫买东西，即便是私下，也要把来路查得清清楚楚。我恰好在意中，太子就把这把关的事儿交给我这个督察了。我该选择谁家呢？贤侄，你若真有此心，何不直说呢？我怎么直说呀？我怎么说？我难道说啊，我是杨家人，您就买杨家锦就好了？这不合适。这本来呢，借口我都想好了。表面上跟太子说，我与杨家不睦，查账是我为了泄私愤。可是这么一查，大家都没问题，锦也不错，那我举贤不避亲，自然就推荐杨家锦吧。
既然如此，那你就继续这么办吧。不行啊，杨家有规矩，我没资格查呀。贤侄啊，这太子也不知道杨家的规矩啊。十一叔，十一叔啊，您呢是没做过官，自然就不了解。这东西啊，它是要复审的，到时候长安派人下来一核对，知道杨家有这么一个规矩，他就会问了啊。说，你说你查了杨家的铺子，杨家的规矩让你查吗？是你谎报了，根本没有查呀？还是说杨家的规矩改了？贤侄，只要规矩改了，他就……嗨，开个玩笑，杨家的规矩怎么可能会改？你要是确定太子一定会买杨家金，只要各家真没问题。好，老五你什么意思呀？各位，我觉得既然三郎啊是为杨家好，那咱们呢也得为杨家的脸面尽把力。我提议啊，咱们在这个41条后面再补充一句：若彼此探查，对杨家大有裨益，则可酌情商议。你们觉得如何？不可，那是老祖宗传下来的规矩，不能改。我说，我怎么记得好像杨家有一条规矩是大概的意思啊，是说，若意见不一致时，少数服从多数。啊，对，有这么一条啊。这样，同意补充一句，咱们同饮此杯。好。二叔，二哥，瞧瞧，杨家的心不是挺齐的吗？那这规矩啊，咱就改了，改了。您看，这规矩还是能改的。可你怎么能确定，你改的新规就一定比旧规好呢？不确定。所以要试。我已经将杨家设计锦业的规矩都整理出来了，跟大家逐条讨论。我们会优先修改和完善其中最重要的3条，在飞花会和季家警方实行。还想请阿佳一同拭目以待。原来你要革的不是杨家，是锦业。我要革新的是所有不讲道理的规矩。若我此次尝试能有成效，阿佳可允我也在杨家一试，或者说，阿佳可敢一赌。锦心，夫人，拿酒来。我要与我的生意伙伴好好喝上一杯。诸位不必担忧我们作假，这些都会写进契约。有意来季家锦房做工者，请进里面结契。最近都在讨论你的新规啊，说要教训你。可是都没有人来啊。他们在等。我季英英在他们眼中向来是离经叛道，但唯利是图。有些人就是在等着看这东西到底有没有好处。若是有好处，他们早晚也会用。对于商人而言，利益永远是第一位的。而还有些人嘛，估计是在等着杨家宗亲教训我。
真好看呢。可是给谁看呢？女为悦己者容，这份对镜贴花，自然是给夫君看的。那我今日若是不来呢？所以我日日等在此处，想着总有一天，夫君有需要我的时候。譬如节庆，有事总需要我这个赵二夫人出来露个面吧。又譬如我阿爷突然想起我，想要见见我。你们牛家人啊，还真是心智坚韧，在如此逆境中，还可以做到隐忍折服。夫君终于肯来见我，是有什么要事吧？啊，听闻你在长安住过一段时间，结交了不少达官贵人。夫君这是要把赵家的生意做到长安？长安可是我的伤心地啊！我的第二任夫君，便是死在了那里。自然，我是愿意效犬马之劳的。只是，我知道你在想什么。玉渊他没有死，我能把他卖出去，就定能给他买回来。你若再执迷不悟，一定会知道他的下场。玉渊，我一定会把你救出来的。自从你离开家以后，阿公每年都会凭着想象画一张你的肖像，让人照着到处去找。后来，杨家行商远行，每一次都是阿公带队，他希望能遇到你。他每年为你抄经祈福，哪怕你不回来，也希望你能平安。阿佳给你看这些，不是要劝你，他只是想告诉你，故去的人已经故去了，活着的人最好是珍惜眼前人，不要将来后悔。我就是来传话的，你做什么决定我都支持。夫人辛苦了。我做什么决定，你都支持我。嗯。好。来。哎，杨建兰，你干什么？你帮我下来，我还有事。我也有事。我有正事。我也是正事。啊，明天你。这路不好走，注意脚下啊。杨金兰，我跟你说啊，虽然目前规矩只改了3条，但是阿兄和于掌柜说，那些工人们的确是更有干劲了，做事情也更快了。但是赏罚制度那条，也引起了一些工人之间互相嫉妒，还是要完善。不着急，慢慢来。哎，对了，上次你跟宗亲们说太子要买杨家井这事儿，太子要是知道了，真的不会问罪吗？不会啊，只要不触犯律法民心，他随我用他的名义。但这招也不能老用，我们还是得尽早用自己的规矩说话。
累了，我背你。好啊。来。不用。这是我第一次来看踏雪，我要有诚意，而且我还得学着习惯，以后我还要经常陪你来呢。好。走。慢点。踏雪，抱歉啊，今日才得空过来看你。谢谢你千里奔驰，将他送回来救我。听说这是你最喜欢吃的那种叶子，这次你先将就2口，等我下次来，我在这旁边给你种一棵这样的树，你每天都能吃到新鲜的叶子。怎么样，老虎剑？他人不错吧？莫说是千里万里，即便是千万里，也值得回来娶她。那，答应给你画的图，已经画好了，你呢，好好看看，看看有没有落下哪个地方。嗯。这些都是你和踏雪一起去过的地方。没错。长安、江南、漠北、沿海。难怪你现在如此坦然从容，你走的路都成了你身上的一部分。以后带你一起去。我还想带着我的蜀锦一起去。我要让天下人皆知她的美。我要把它卖到江南，卖到漠北，卖到吐蕃，卖到天竺，卖到南诏，卖到所有我能去到的地方。夫人，南诏也要卖？卖。我在藩市看见那些外藩人是真的那么喜欢蜀锦，喜欢我大唐我一州的东西，我觉得与有荣焉。若是日后开通了商道，有了正规且成熟的贸易往来，就会减少私下交易，就不会有人无辜被害了。而且，蜀锦之美，不该囿于方寸之地。杨青兰，等我帮阿佳革新了杨家，我就带着蜀锦走出去。我想去看看这人间，也让这人间也看看我。好啊，那到时候我就陪着夫人一起去看看这人间，也让人间看看你。经久不见，各位姐姐妹妹们还记得我，还肯闪光来此一叙，我敬大家一杯。尤其是郑夫人，感谢当年在长安你对我的照拂。坐在正中的便是郑夫人，她的阿娘与几位公主交好，公主们颇信赖其眼光，母女二人便以影响长安妇人封禅为傲。除此之外，五娘子此次宴请的，全都是长安城里说得上话、又好面子的妇人们。哎，你也是个命苦的，当年在长安便过得不如意。看看这些妇人，没想到看似热情，实际都是来看笑话的。但你不该，他们都想来看看这牛五娘如今有多落寞。知道定要拦着你。那商户是个什么东西啊？即便你这是3嫁，
他这也配不上你这名门淑女。可不是嘛，他没有打你吧？说什么呢？说好了不许提五娘的伤心事。无妨，姐妹们也是关心我。我现在的夫君待我极好，他是益州的景王，赵家也是染指蜀锦的大户人家。蜀锦，赵家。哎呀，我的好妹妹呀，你不会是被人给骗了吧？长安贵人这穿的用的，那都是杨家锦，什么时候听说过赵家锦呢？可不是嘛，我们家中老夫人向来都是买杨家锦的。今日郑夫人这身上的便是杨家锦，那可真是寸锦寸金。哎呀，我啊，这是夫君送的，我自己可舍不得买。哎呀，在五娘面前说这个干什么？五娘啊，你也别太难过了。哎，我这身呢，比你的是要贵重一些，那定不是你夫君对你不爱重，只是这杨家锦确实无人能出其右。不对不对，我是想说，这赵家锦也还行。站住！大胆！你们一个舞姬也敢和宫廷妇人穿一样的衣服啊？因今日给夫人们献舞，小女特意换了一件新做的舞衣，不想冲撞了夫人，请夫人恕罪。看来不仅郑夫人钟爱着杨家锦，这长安城的歌姬乐女们也很是钟爱。你是故意的安排这出来折我的面子。郑夫人说笑了，如今杨家锦满大街都是，何来我刻意为之？确实如此，郑夫人，这杨家画凤纹锦，如今在街面上才10文1寸。10文，那不是寻常布匹的价格吗？郎君，那可是寸锦寸金的蜀锦呢，咱们真要这样做吗？这杨家在长安的声望也是日复一日，并非一蹴而就。我问你啊，用50匹锦去换杨家日复一日的根基和声誉，你觉得值还是不值啊？小人言浅，还是郎君深谋远虑。各位有所不知，自从杨家痛失了景王的称号，为了挽回损失，只好薄利多销，粗糙滥治。若是各位还是依旧以这杨家锦为荣的话，以后出门难免少不了会遇见几件糟心窝子的事。你，不过这赵家锦可就不一样了。赵家是益州的景王，我们精益求精，只为全长安城的贵人量身定制。每匹锦都是由赵家最顶尖的织工亲自织成，从生丝到成锦，全由我夫君把关。最重要的是，赵家锦只有配得上他的人才能穿上。依我看呢，这赵家锦比杨家锦更为出色。你们如何看待啊？我看呀，也还真不错。既然五娘给我们带来了如此美丽的蜀锦，那我们一同敬一敬五娘。哎，来来来，大家敬五娘。正是知道我在算计他，他之所以愿意配合，
是因为每次我利用他之后，都会与他极大的好处，所以你还需带着重礼去见他。他若是收了，这事儿便是成了；若是他能让他阿娘在公主面前说上几句，杨家便彻底完了。别喝了，送娘子回去歇息吧。是，不必了，我想再坐一会儿。这间酒楼是以前在长安时我和玉媛最喜欢来的地方。每一次被我那个禽兽夫君打了一顿之后，我们两个就会跑到这里来大吃一顿，一边吃一边笑，谁也不许哭。我从出生起就没有感受过一丝疼爱。阿娘不认我，阿爷厌弃我是一个女子，一心只想嫁了我，为他换取利益。我的夫君更是不把我当人看。只有玉媛的出现，让我感受到了温暖和疼爱。如今玉媛不在我身边，我的日子仿佛又坠入了深渊。赵秀媛，我累了。这件事情结束之后，你把玉媛还给我，我们就两清了。好。不是送了信，让你们在季家多住些时日，过几天再回来吗？阿兄，我们也是杨家的一份子，我们也想解决长安的问题。他们不是想解决长安的问题，是解决你们。
请出祠堂。哎呀，老爷，沉住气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也没办法了。杨巨礼，我平生最恨别人拿我阿娘来威胁我，今日我便把话给放出来。谁敢动我阿娘的牌位，我便让他去当面给我阿娘赔罪。夫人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好，好你个不孝子孙，你敢威胁长辈呀你！来人呐，赶紧把这个祸害金英家法伺候。我看谁敢！哎呀！大哥，放肆啊！放肆啊你！在杨家你是老几啊？老二啊！老子还在呢！多事，一边待去。当年没有保护好你们母子，是我无能。如若今天连个牌位都护不住，那我还当什么家主？死了算了。诸位宗亲，今天把大家聚在一起，是为了解决问题，不是推卸责任。大家有事就说事儿，啊，没事儿就请回吧。都听见了吧？啊，都听见了吧？大哥脾气大呀，他是家主，我这个做二弟的也没有什么话可说。我只是可惜呀，我杨家的声誉，还有这么多堆积的货物，该怎么办啊？对，杨家家规第81条，倘若家主难当大任，可决以复之。对，好像是有这么一条。你放屁！老爷，家主并未说不管长安之难，诸位就开始落井下石了，传出去好听吗？我的娘家兄长们恐怕也不愿意与这样的人家交往。管，家主打算怎么管呢？二郎不是已经去长安斡旋了吗？我明天和大郎一起过去，只要人脉在，名声总能挽回来的嘛。这个名声毁掉容易，再建就难了。就是，现在最主要的是，这批刚做完的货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在外面可是欠着外债，就等着把这批井卖了清账。我看咱家主啊，是管不了了。谁说的？家主已命我，将这些井分文不差的卖掉。
你向来是谋定而后动，今天既然开了口，难道真的是有了法子？多谢阿家阿公信赖配合于我。英英的确有个主意，我想借益州地理优势，开通外藩商路，以真正破局。开辟商路？既然长安城的贵人们被一时蒙蔽，那我们索性就把井卖到别处去，让他们看看，无论怎么诋毁，我们杨家的井永远是寸井寸金。而且，若是开通了商路，不仅这批井能卖得出去，还能带回更多的订单，真正打开杨家的销路。外邦之人一时喜欢蜀锦不假，但如今能够做的外藩生意，都已经被瓜分了呀。所以我们要走无人走过的路，从益州起往西南至吐蕃，圣地秘境遍布，皆是生意奇迹。不行，不能去。那条路艰险得很，不是天灾就是人祸，不能去。哎呀，不妨事，我与夫人同行，我定会护住她的。你去就没危险了。你神仙呐，还是能开山凿路啊？去！你不是认识长安的人了，把东西卖给他们，你们带上锦，跟我们一道去长安。阿公，锦无论如何我们都能卖得出去，但是挽回杨家名声，并非一夕之事。我们由外而内开通商路，杨家的名声也就回来了。这是杨家最好，也是唯一的出路了。行与不行，都要一试。在你眼里，生意比生命还重要吗？因为我别无所长，只有做好生意，才能护住我在意的人，让他们长命无忧。英英向来敢为人先，我信他，也信三郎能护住他。这事儿不像你说的那么简单。哎呦，放心吧，阿爷。放什么心？你刚才叫什么啊？叫什么来着？没听到就算了。不是，我听到了，听到了。你就不能再叫一声吗？啊？你最好把人给我完整不缺的带回来，否则的话，我打断你的腿。啰里吧嗦，放心吧啊。那好，那咱们就各自去准备。我跟大郎去长安，我留在益州斡旋。我和三郎筹备地图和文书。好，好，好，记住，平安为上。怎么累成这样？杨家逼你做长工去了？哎呦，还不是为了打听商路。我这几日嘴皮都快磨破了，腿也快废了。打听商路？你要去哪儿啊？我想把杨家的井销往藩邦，可是西南边陲人迹罕至。绘制详细的地图就更少见了。我找了好几日，最详细的便是这张了。哎，你看，从益州出发，沿着官道前行，穿过这片密林，再往前走，这儿就没路了。我问遍了商队，也没有人能说出到底应该怎么样才能继续往前走。先不说往前，这片密林，道路险峻，遍布沼泽，难走得很。难走不代表不能走，
人家把路都画出来了，那就说明是能走的。现在最关键的是这个没有路的地方。你家以前是走商队的，你帮我看看，这到底该走哪边好？是走山路好，还是走水路好？水势湍急，山路险峻，都不好。那要是从这边绕一下呢？这里倒是地势平缓，但盗贼丛生，一不留神，人祸两失。果然是行家，什么都知道。那你快帮我想想办法呗，行家。开辟商道，收益颇丰，但是若轻易可得，人们便蜂拥而至，哪里还轮得到你？这条路，连一般行家都不敢轻易尝试。英英，你要是真的想帮杨家，大可以再想一个其他的办法。这条路真的难走。但凡有其他的办法，我也知道这很难。可是杨家如今的局势也很艰难，我不能不管。番商查的怎么样了？运锦往南诏的番商从头都查了一遍，文书账目人员都清白得很。你痊愈了。如何？看你这样子，还能再享一次亲啊？那还是算了，得一人足矣。这是什么？哦，对了，这个去南诏的人回来了，这个白胜果然便是南诏白王。白胜，哼，白王，那证据。荣锦，你再写一个文书，阐明始末缘由，请太子斡旋吧。啊，斡旋的得快。你就写，如若不够快，你师弟就要死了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虽然咱们有实证，可他毕竟是南诏的王爷，朝中是不会愿意招惹南诏的。南诏白王勾结的可是咱们大唐益州的守将，不招白王，也得先抓牛锦吧？啊，还有啊，您的文书上得写明，这件蜀红嫁衣是我夫人的，我夫人大度，给他们看看，替我好好保管，看完了早点给我还回来。啊，好。啊，番商还查吗？查呀，证据这种东西越多越好。除了那几个明面上的，运送其他货物的也都查查。那些商队诡计多端，惯会偷税逃税，不是他们说不走南诏，就真的不走南诏了。可是这经过益州城的番商实在太多，一时半会儿怕是查不完。用不着都查呀。那怎么查？喝茶。喝什么茶？我那儿还一堆公务呢。我来问你，这蜀锦价值几何呀？锦金也，其价如金。那我再问你，锦应该穿在何人身上呀？达官显贵、豪绅之士。但是若能让寻常百姓得享蜀锦之美，那他们定会交口称赞杨家宅心仁厚，也是为杨家广结善缘。那些个贩夫走卒，他们的称赞有何用啊？二叔来教教你，锦要是让这些穷人穿上了，那就是对贵人雅兴的破坏。不过就是一些碎锦罢了，那些贵人的气量如此狭小吗？放肆！敬穆公尊长，你就是这样跟你二叔公说话的？兄嫂啊，新媳妇儿不懂事儿，您就是再忙也得抽出时间管教管教吧。这次幸亏二爷去得及时，才没有生出大祸端。三郎媳妇做税锦的事，
也是我应允的。如果茵茵真的是有错，那我这个做主母的也该担一份责。阿佳，茵茵，你先别说话。你管理着杨家莫大的家业，向来谨慎。此事定是有人谗言蛊惑于你，你才一时糊涂啊！我们相信你定能公平处置，保我杨家立身之命啊！是我考虑不周，幸好有二爷出手，才未酿成大祸。但此事也不宜太过声张，如果把事情闹大了，岂不是丢了我们杨家的脸面？诸位觉得呢？我觉得你是长事，你处理便罢。茵茵，穗锦的事儿你就不要做了。你刚嫁过来，对家规不熟，才险些酿成大祸。便将家规抄写3遍吧。是。3遍，1个字也不可以少。答应了，却又阻止了你，是阿佳失言了，抱歉。和宗亲们对抗，争得过今日，争不过明日。我是杨家的媳妇，即便我是长氏的，也要活在这个家规下面。这规矩就不能变通吗？100年的家规，代代相传，早就根深蒂固，哪是那么轻易能变的？我还以为大户人家的媳妇天天都数钱解闷，原来还真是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啊。猜错了，那些个叔伯长辈一个比一个难缠，你做不好，他们挑3拣4；你做好了，他们说你不守规矩。我阿娘让我不要惹事。可现在分明是事在惹我，你怎么选？要么走，要么忍。没有别的选择？要是有别的选择，当初我也不会离开杨家。我偏要走第3条路。那是什么路啊？还没想好。也许到头来就是一场空。我要把穗锦卖下去，我不管他们谁当家，我就是要证明他们是错的。我也觉得穗锦是个好主意，杨家不卖，咱们飞花会可以自己做自己卖。我也觉得是个好主意。不知季娘子是否有兴趣去藩试一试啊？白郎君不请自入，似乎有些不合礼数。啊，抱歉，是白某失礼。不过白某确实也想趁早跟季娘子见上一面。白某听闻季娘子的穗锦生意断了，觉得很是可惜啊，特此前来跟季娘子谈谈合作之事。
岁锦赚的钱9牛1毛，与白郎君来说算不得什么吧？所以啊，做生意是假，交朋友是真。倒也不是不行，但是这次合作，全部得听我的。但凭晋娘子吩咐。我们自己家的最什么锦盒，看着随意看，特别棒。锦盒怎么样？这锦你们从哪儿弄来的啊？谁让你们在这卖这些东西了？这位客官，蜀锦寸锦寸金，边角和样锦一时气质可惜，我们便拿来做些小配饰。是啊，这些就是您做衣服剩下的边角料，做成一些老百姓可以用得起的小装饰而已，所以才叫与民同乐嘛。哎，货有高低贵贱，人分3、6、9等，与我用的一样，他们不配。怎么不配啊？蜀锦出自百姓之手，百姓为何不配啊？就是啊，你生意做得再大了，你雇佣的是不是寻常百姓？你卖羽的是不是也有寻常百姓啊？你赐予他们这些小恩惠，换来的呢是他们开开心心为你做工，多买点你家东西，这样不好吗？哎呀，郭军爷，我是没那么多讲究，但是那些官老爷不会相信您这些话吧？他错了，你错了，为什么呢？官老爷才更讲究。前朝有个大臣，这个大臣呢上朝的时候就穿了带补丁的衣服，之后呢得到了圣人一众的嘉奖。你想想，蜀锦又好看，又能博得一个与民同乐的名声，这样不好吗？不好吗？还有一句话我要跟你说，怎么说来着？连胜传家政，流芳衡古今。连胜传家政，流芳无古今呐！我就爷一席话，令在下醍醐灌顶。那这些小东西我也装几个吧，装与民同乐嘛。您看啊，北往皆是客，3日不见，刮目相看啊！这算什么？还不是因为会长，哎，再来一个，前任会长教的好。真是可惜了。可是什么？这要在之前啊，在那呼风唤雨的，肯定就是季娘子你了。只是现在，你嫁到杨家了，就没有那么自由。哎，白郎君，我听说南诏人都是儿子继承阿爷名字伟字为姓，你阿爷叫什么？季娘子怎么突然对白某的事情这么感兴趣啊？白郎君对我的事无所不知，我对白郎君却知之甚少。知己知彼，才百战不殆呀！我总得知道一些白郎君的把柄，才能放心继续合作嘛。把柄？好，好，好。白某的把柄就是不吃甜的。哼，毫无诚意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开个玩笑而已。何必当真呢？可是你看起来不像是会开玩笑的人啊。好吧，季娘子想问些什么，白某定当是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
当真？当真。不如白郎君给我讲讲南诏。晋娘子不是想了解关于白某的事吗？怎么又问上南诏了呢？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当然得从根源上了解。哦，是这样。好，那晋娘子想了解南诏的哪些方面呢？比如南诏锦业贸易。哎，南诏来往益州的商队都有哪些啊？南诏会自己织锦吗？问的这些问题，那可就说来话长了。啊，没关系，慢慢说。但问题是，白某此时这腹内空空啊。要不这样吧，晋娘子请白某吃饭，我们边吃边聊如何？掌柜的，要一碗羊肉粉。来了。一碗羊肉粉不够？够。请慢用。好，多谢。哎，这是工钱，得先说了才能吃。好吧。这南诏的蚕丝跟中原不一样，知不了解，所以多年以来，南诏都是向益州购进。一般商队都会从益州出发，走的是蜀渊独道。你要冷静。对于晋娘子的人品，她是绝对不会。我夫人，她跟谁做生意那是她的自由，但对面的人是谁呀？那是白王。放你了啊！真要如此。杨警官新进良局，不慎在藩市走失，还望各位商户能够积极配合，带杨警官排查。你马丢了？是啊，一匹好马，就这么给丢了。呀，白郎君，不会介意我去府上看看吧？杨警官是在怀疑白某偷了你的马吗？哎，这是我刚刚吃过的。真甜。哎，不是，我不是在怀疑你，我是在怀疑你们每一个人。师傅，带杨警官去马厩看看。是。哎，白郎君这是换了耳机吗？我是说你们，怎么派一个仆从竟然打发我？别误会，白某没有这意思，就是白某在跟晋娘子有些要事来，实在是走不开。那夫人不妨一起前行，夫妻一心，有什么事是我不能听的呢？杨静兰，这就算是明媒正娶，这生意上的事儿，也不是你都能听的。白郎君，稍等，过来。啊，别稍等。夫人，你非逼他跳墙啊？不是已经去长安了吗？证据不足啊！我现在这么做是让他觉得我在怀疑他，靠近他，让他不敢轻举妄动，还要给长安透时间。夫人是在做什么？我做生意啊。你放心，我只是做生意，没有冒险。行吧，你来了，那我就走了。行，那你走吧。手放下来，你大点声。我来了，你还不回去？你凶什么凶？回去就回去。哎，我踩死你！哎，晋娘子，晋娘子，白郎君，哎呀，夫人无礼，不辞而别。我替他给白郎君赔个不是。严重了，晋娘子性格向来如此，无妨。怎么了？马厩啊，马厩。来，这边请。
瞧瞧，南诏的马就是不一样啊。何以见得呀？吐蕃干燥，南诏湿润，中原居中，在不同地域生活过的马，毛发色泽都有不同。你说这个马在一个地方待久了，会不会跟人一样入乡随俗呢？会不会一试便知？白郎君，借荷包一用。能，这不还没忘记南诏的气息吗？这个马厩里面有没有杨警官要找的马呀？倒还真没有，毕竟我买的是一匹忠诚的好马。诸葛，我们走。让我们的人千万不要轻举妄动，他想怎么查，配合他。这个时候越是动，越容易露出马脚。还有，派些人盯住牛景，他可不是一个坐以待毙的人。这个漩涡里面可不只有我。是。那咱们对姬英英，是要破坏她在藩市的生意，还是？不但不要破坏，反而要帮助她。她的生意越是成功，她跟杨家之间的矛盾也就越大。刘伯，三少夫人，您回来了。您这是？我老了，干不动了，要离开杨家。本想一走了之，可是夫人你对我有恩呐，我得跟你好好的道个别。祝您和三郎君平安顺遂。为何突然要走？是不是我的事情连累你了？三少夫人，你就别问了。您要不跟我说实话，我这就去找阿家问清楚。别！二爷说，绥靖生意是我撺掇了你，还是我居心不良，就打发了我。但夫人体恤我，给了我大笔的工费，够一家人支撑一阵子的。岂有此理！哎！让你谢的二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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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你谢的二爷。住手！全，三少夫人。二叔公，锦绣犯了何错？你要打他？我到了你的宅子，他懈怠我，该打。要说别人懈怠您，我信，但是锦绣是整个杨家最守规矩的婢女，别说您，便是进来一条狗，
成。我走，我走。回娘家是吧？太好了，有本事你就一辈子都别回了。走。等一下，把戒尺留下。走。还是阿娘做的好吃。你慢点儿，又没人跟你抢。来，三少夫人，姨太。你先下去吧，去休息。我们家没这么多规矩。回三少夫人，杨家规矩，夫人出门我需要与我阿兄阿娘告状，你在不方便，还不快去休息？我说的也是杨家规矩。是。莹莹，这姑娘，杨夫人救过她的命，她想报恩，结果杨家规矩把她教傻。你刚才说要告状，可是杨建兰待你不好。哦，不是杨建兰待我不好，是杨家。杨家？也不是杨家。是我的想法和杨家规矩有一些格格不入。那是你有道理，还是规矩有道理呢？那些规矩维系着整个杨家家族的运转，也不是没有可取之处，只是过于僵化，有一些不近人情，有一些只便利了宗亲们，反而掣肘了整个杨家的发展。分析得这么透彻，你已经有自己的想法了吧？放手去做吧，阿娘信你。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。归叔了。哎，三郎君，哎，三郎来了。哎呦，快来快来。丈母。哎，哦，季贵去拿副板块。哎，来得巧啊，诸位有没有兴趣尝尝我这手艺啊？快坐下吧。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就是想我阿娘和阿兄，所以回来看看。我也想我的家人了，所以回来看看。你看这么多的菜，尤其这个菜，一看味道就不错。阿娘的意思是说，让你以后常来。想来就来啊。好，遵命。哎，吃啊！尝尝这个。来。阿娘，哎，我真的没有那么脆弱。我在回来路上我就想好了，接下来要怎么对付他们。我不会认输的。你很厉害，这是你的本事。我想护着你，这是我的心意。夫人要不要勉强接受一下我的心意？我倒想听听。我也想听听。说来听听。好，我已派人去杨家铺子查账，理由嘛，我二叔说了，除了我夫人，杨家个个守规矩，经得住查。既然经得住查，那咱们就好好查一查，看看到底守没守。杀人诛心，来，敬杀人诛心。来，敬3个月之内不许喝酒，长命百岁。来，谨遵夫人教诲啊。
赵婷，出来！出来！你再不出来，我就走了。哎，别！这秋千你做的？啊，是，这些木头我都浸过药水，书上说这样可以防止蚊虫侵扰。你手里拿那个做什么？哦，我在那边种了几棵桃树，明年这个时候便可以开花了。你可知为何我每月今日要来这里？初八是以前商队回家的日子，在这里，你能看见你阿爷来时的路。你和你阿娘总会在这里等他。后来，你便一个人在这里缅怀他们两个。这秋千上的铃铛，是你父亲的朋友送给我的，是他们当时商队的马铃。我想让你在思念他们两个的时候，也能舒服自在些。以后回想起这个地方，会有更多、更美好的回忆。是我哪里做的不好吗？你做得很好，我很感动。但我不是未经世事的闺阁女子。情到深处时，谁不是义无反顾、百般动容？但是日子长了，谁也说不准以后会变成什么样子。所以不想再与你承诺些什么，我会做给你看。为何如此执着？能找到源头的丝线，我总能将它们整理、收回。可有些丝线是找不到头的，千丝万缕，密密匝匝，无法收回。找不到源头就给它剪掉。萧婷，不要再靠近我了。这个可以防止蚊虫侵扰。我先告辞了。下一条，蜀锦之功，卯时作，酉时收，按月给付。旷工1日，扣除1日工钱；旷工10日，扣除当月工钱。这不合理吧？哪有人卯时就开始做工的？这是不是没人性了吧？
没有人卯时起来做工，你辰时喝的粥是谁熬的？你午时走过的干净的大街，是谁扫的？那是仆人，这匠人也是工人，也是要赚钱生活的。那也不合理啊！矿工10日，凭什么扣除1个月的工钱呢？织锦不比其他行业，矿工1日尚可赶工补救，可入这10日便需要找人替补，否则整个锦房的工期就会延误，要赔付订货商一大笔钱。而这替补人的工钱便向来是从矿工的工人身上出的。啊，那这就合理了。哎，英英，我就说我不行，你非让我来，我还是回去吧。你坐好。今日本就是想让大家从自己的立场上各抒己见，咱们有老有幼，有职工，有染户，有局内人，也有局外人，这样这规矩的是非好坏才能更全面地讨论出来。其实你说的也没错，矿工10日扣除1个月的工钱，这确实有点不太合理。蜀锦业是有其特性，但织工者做工也是为了赚钱。若非不得已，他们是不会愿意旷工的。若是因病因伤不得已旷工，还要扣除1整个月的工钱，那岂不是雪上加霜？对呀，也就是这意思。小娘，要不你是我知己。那个爷的意思是说，小娘说的对，这个确实有点不合理。大家觉得还有什么是不合理的地方吗？都不合理。赶马的人才不会在乎马是怎么想的。这跟马有什么关系？谁要买马？于掌柜，诸位坐。没有人要买马哦。我们是在讨论锦业规矩呢，因为有一些规矩过于古早，而与时下事情不通，有些则看似巩固了当下利益，却阻碍了长远发展。所以今日我就拉着大家一起聊聊，看看有哪些地方是不合理的。希儿又胡说了，有马什么事儿？不，希儿想说的是，这规矩是发钱人写的，自然是站在发钱人那边，没有哪一条是向着做工的。与其问规矩是否合适，不如问自己站在哪一边。你想站在哪边？我是发钱的人，可也是做工的人。我站哪边无关这些，我站在道理那边。我不想辛苦织锦的工人，连片块蜀锦都买不到，不会如刘伯一般不明不白的就被赶走，不会生了病，也拖着不敢去看。大善人。当然，我也是想赚钱的。对织工好和赚钱并没有冲突啊，他们生活好了便更有干劲，那做出来的东西也更有价值。那就这样，咱们再添条规矩，干得好的多给他钱，这样确实可以双赢。等把规矩理清楚了，可以先在咱们家的新景房里试试一二。有些规矩还可以用在飞花会上，染指不分家嘛。对。我年纪大了，这些学徒们是余家的未来。刚才的话你们都听见了吗？有什么想法说说看。说两句。怎么了？我这些学徒们都成哑巴了。师傅，徒儿觉得人都是会死的。于怀恩，学我找秃头。啊？为什么秃头啊？我薅的。这么事儿。徒儿的意思是人会死，规矩为什么不可以死？山会变成海，云会变成雨，自然的事便该自然更替，自然发生。啊，不错，有悟性啊！看来我余家日后也要顺其自然了。
锦绣跟我说，阿佳向来喜欢清淡的食物，我就照着您的喜好点了几个菜。费心了。你阿娘近日如何？身体康健了吗？多谢您惦念，阿娘一切安好。既然回去了，就多待几日，好好陪陪她。其实，我没回杨家，并非要照顾阿娘，而是，如今我还没有回到杨家的底气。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可还是想着小样锦的事，有点难过。是，也不是。经过这个小样锦的事情，我倒是看明白了一些事儿。杨家、本家和旁系生意联系紧密，因此在生意上能一致对外，令杨家固若金汤。这也是杨家兴盛百年的重要原因之一。